我爹的这个牛娃才不小嘞。猴哥，我不是牛娃，我是癞蛤蟆。哦，怨不得身上疙瘩溜秋的嘞。问你个事。啥事？你是咋吃的天鹅肉的？哎，你个小懒惰，捞我哪了？走走，快走，他跟山里黄子走，他一会爬起来洗你毛鱼。哎呦这。